Hello，那个今天给大家录一个就是 Day Four，我是用一个什么办法让自己就是效率提高，然后呢复习雅思过程也特别开心，我觉得这个方法特别好，然后就想分享给大家。你可以像我一样，就是用表格，然后这个方法吧，用表格特别好。然后我给大家说一下这方法是怎么用的啊，就是首先就是复习雅思这件事儿，不需要你一周7天每天都做，就是你至少一周要拿出一天的时间就是休息，因为就是这个是一个比较，就是那个像可持续发展似的这样一个方法。如果你每天都雅思雅思雅思，就是你很快就叫什么 burn out 那种感觉，就是你就没有动力去做这件事情了。所以说你一周拿出一天时间，你就不看雅思。然后呢，不看雅思这一天啊，就是我们说怎么学得更好，得先说怎么放松。你不看雅思这一天，我跟你说。早上起床你就决定这天不看雅思了，然后比如说昨天我一天都没学雅思，然后昨天我没有课，然后我这一天都用来玩了，我就在12号这一天画上红色的，然后呢，我不是昨天休息了一整天啥也没干吗？然后我今天就觉得巨清醒，然后呢就又有了重新干活的动力，所以说今天13号，我就打算今天是干活的一天，就是你用这样一个表格把自己不干活的天数完全都画出来，红色，干活的话就绿色。我们追求的是一个什么呢？就是如果我今天不干活，那我就一点活都不干，我就好好玩儿。然后等过了这一天，我回忆起来这一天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什么活都没干，我玩的特好。然后如果这一天我决定我要干活，那就把这一天的活干好，然后这一天结束。住的时候呢，你就会想说，我今天干了挺多活的，就是我们尽量不要有中间的那种，就是我这一天，哎呀，我又想干活，结果这一天什么都没干，就这种情况。用这个表格，就是第一个像月份的这样一个表格，把它杜绝掉。我要么今天就纯玩，我要么今天我就赶紧把活干完。这样的话，就是我们效率就会比有很多天，哎呀，我又想做这件事情，结果又没做，效率。高了，就我们这个方法不是说让你从零提高到100，而是我们把原来那个效率那个百分比让它提高，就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。然后我跟你们说，就如果说，比如说像我今天，你决定今天是干活的一天，你怎么办呢？你就需要用到下面这个表格了，也是红和绿，绿色就代表干活，红色就代表是。不干活，你需要分成两个 column。第一个 column 你写 I should 的那意思就是说我应该做什么工作，然后第二个 column 呢你写 I want to，我把这 to 加上，那意思就是说我在那个 moment 我想要干啥。这两件事情通常来讲是矛盾的，尤其对那种拖延症的人啊，就我就严重拖延症，这两件事永远都是不同的两件事。我肯定是 I should 的，我知道我今天做的计划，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做的事情就是我想要做30分钟的听写，我想要做30分钟的听力题，我想要1个小时写写作作业。但是我 I want to 肯定是比如说什么刷手机什么之类的，你就用这个表格，等到了一个 moment，你觉得哎呀，我想休息一会儿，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这表格就来用处了。这个 moment，如果你想休息，你就要问自己：我是选择做 I should 的工作呢，还是做 I want to 的工作？如果说这个 moment 你选择了做 I should 的工作，比如说现在是早上，10点半，然后呢，我刚吃了早饭，吃完早饭之后呢，哎，我就想休息一会儿再学习吧。但是我用了这个表格之后，我选择了没有休息，那我就10点半写在这边。我选择了我做 I should 的工作。我这样选择了之后呢，就是你需要给自己一个当即的奖励。就是很多人他们没有办法做出最正确的选择，是因为他等不到那个就是你经过努力努力努力最后的那个大奖励。你需要就是。在做完这个决定之后，马上得到快乐，这就是为什么有很多小孩不写作业，然后，
就是出去玩，就是因为在那个 moment 他觉得出去玩他马上就快乐了，可是他写作业的话他还得写完作业然后再写完别的作业，写好几天，等到他们考试的时候，哎，考了一个好成绩，那个快乐那么多天以后才能来。所以说咱们这个表格呢，就是如果你当时选择了你要做你数字的工作，你需要给自己一个马上的 prize。这个 prize 可能是什么呢？就比如说，喝一杯奶茶之类的。嗯，这样的话，你马上就得到这个 prize 了，就是那个奶茶的甜一进到你的大脑里，你马上就开心了，对吧？或者说是你还可以什么其他的 prize 也可以啊，比如说，你给自己买一个你觉得特别好看的口红，对吧？但是就是价格这方面你就自己控制，就是如果说你觉得你 OK 承担更贵的，那你就给自己贵的奖励，你觉得你不想花那么多钱，那就给自己便宜的奖励嘛，就喝杯奶茶，买一个不太贵的口红都 OK 的。因为我们用了这个表格，我们就更有可能在每一个我们想要就是不学习而干其他事情的 moment 选择 I should 做的工作。当然这个表格也不可能说是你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全部都是 I should 的，你一个都没有做了 I want to， 不可能的。因为这个方法不是说让你突然之间效率无比高，而是提高你原来的效率。那如果在某一个 moment， 比如说你选择了做 I want to 的工作，你可以就是看手机，那没有关系的，你就写下来，你保证你一天不要超过一次两次在 I want to 下面，这样的话呢就是帮助我们提高效率，就能完成每天计划要做的事情。我自己试验了一下，特别好用，所以我就想把这个方法推荐给大家。如果你用了这个方法的话，肯定会提高你本来的效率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今天想给大家分享的，有点长啊，但是我觉得把这件事情讲清楚了会 benefit 我们，就是不单单是一天两天，而是整个复习雅思的过程。 OK， 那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拜拜。